因为面试告一段，那个面试目前的话，我是到下个礼拜二的时候还要再去一次复试，然后目前来讲就没有其他的太多事情要处理，可能还要画画，可能就画个图，然后就继续直播这样子。不过其那个目前来讲的话，把他面试要用的、要鼓捣的东西弄好之后，就比较轻松啊，就比较没有那么大压力在。有些东西他叫我画的东西，其实我当一开始没想法，最怕没想法，然后就卡在那边。快点输出成功啊！拜托，头大。你都99%了，你就争气一点啊！我讲你都99%了，不要卡在最后一趴啦，拜托，这很头痛哎、欸！啊，好啊，他在上传，他在上传了，应该就没什么事了。没变好，那我真的是，那我真的还救不了。好了，应该就没这个东西，应该目前就没事了。哎、欸，等一下。影格上一格遗失，喵的！我刚全部都静态图纸。对，果然刚刚那个是影响到我电脑。这个游戏每次重玩之后就每次重来，你就要全部重新去提那个，不行，它的立足点不在，这不是我要的立足点。我就是不要这个立足点嘛，哦，吓我一跳！啊，又回来了，哈哈！我之前好不容易回到那个地方，哎，天哪，算了。好吧，又要重新去熟悉这个片段了。这片段我，突然又不熟悉之后，我就要整个去习惯它。这个如果我不是一次破的话，我可能。这个必须要整个重新去理解它，哎，不要一直从头。What the？好吧，一直在同一个地方绕来绕去的，闹哪样？要整个重新去回，我要回归原本一开始的习惯啊什么的。好了，回来。回来，然后继续往这边走。你继续，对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觉得这边比较困。他的立足点好难哦，他的这边立足点不是很好过。喂，过头了，重新去适应他的那个节奏，真是颇麻烦。溜滑梯那边真的没有东西吗？
这边已经走很多次了。走很多次这里了，然后就慢慢加油。啊，如果声音上还是有问题的话，记得跟我讲，这样子我才可以去做调整。哎，又回来。难道我真的要去练习怎么样大跳吗？这边已经习惯到快爆，这边已经是习惯到快爆炸了。可是，我不要这种地方的那个熟练啊，我要到新的区域了、啊。我需要新的区域啊，要不然的话这边很无聊啊。这个家也太永远了一点，一下从永远变成永恒了。哇，又失败，好吧，再来一次。往这里。这地方已经习惯到我快不想在这里。给我。让我过去，拜托。又回来。他们说跟我讲说可以大跳了，是有人跟我讲可以大跳的，问题是要怎么大跳才对。大跳呢？这样子是大跳。不行，不够大，不够大跳。不要特别过去，重点是这里。哎，掉下来！不要再下去了，拜托。哎，好了，那体悟心里想喝。这个地方，梯子，小心，锤子，梯子，通知，好，过来了。原本有机会可以到黄昏区的，
不是黄灯区啊，黄昏区，我想过去啊。不够淡定，淡定一点，直接弹回来。你以为我是什么弹跳球啊？弹跳梦男哦、啊，刚不是黑曜石做的吗？凭什么这么有弹性？至少现在都是在这里，都是在这里，应该就好很多了。上来了，那就慢慢去。慢慢的，我的绘图，我的电绘笔，不要闹。Yes。把这边当的更。Yes。Yes。吓我一跳！橘子山，我来了。An orange is sweet, juicy fruit locked inside a bitter peel. That's not how I feel about a challenge. I only want the bitterness. It's coffee. It's grapefruit. It's licorice. 结果橘子山比我想象中快到。等一下，可是这不代表我今天就结束了。啊，橘子掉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哦，他原来会这样子哦，原来溜滑梯的用意是在这里啊！我现在还知道哎，天哪！哎呀，我现在还在这里，我没有爆掉。我总算知道那个东西是想干什么了。哇，好不容易到橘子那边了。声音这样子还好吗？哎，要重新爬一次。不过还好，至少是代表说我有过那个能力上去。太快了吧！你得给我机会啊，给机会！等一下，就我自己有必要先听，我自己听一下，我到底声音到底有没有正常？
不要先听，我自己听一下，我还算正常啊，不是很大，没做错东西，声音倒是正常，声音是正常的，只是真的有噪音，可是那噪音要怎么处理掉，我真的是没什么法子、啊。噪音到底是怎么解啊？滤镜，没得用。进阶，不是拼，噪音到底怎么解？这玩意儿真的是，我真的不好懂它是要干嘛的。刚竟然让他维持在站地的情况下就这样挂着，挂机不对啊！不能挂着。哎，本来已经到橘子那边了，橘子。到这边呢，接下来就是，这样子。不，也不应该在这儿。你怎么又回来？我不要你往这边偏啊。轻轻敲一下，回归原点。好了，继续吧。又回归原点。回来。吓我一跳！应该一鼓作气上去的。很好，不知道为什么这边开始有习惯的趋势，但这是好事。回到马桶，马桶回归 ，Yeah！啊、这边有个区域要小心。这里有个。我知道这里。有个区域我不用的话就会爆裂。好，回来了，老子又回来橘子山啦、啊！他们俩又回来橘子山这里了，难怪这个地方这么容易爆裂，这之间只要一不小心就自己跳出去了。往上，太快啦！太快了，真的太快了。太快就回来了吧，滑一下就轻轻顶一下，我就跟鬼一样就直接飞出去啦、但是我相信我一切都会克服的。我很快就会到那边去的，只要我楼梯那边没有问题，那其他就不太会有太大问题。啊，可是每次橘子山那个地方，哇，
我橘子山只要一过去，然后只要被轻轻撞一下，我就直接飞得跟鬼一样啊！你来这边呢？回归原点。啊！太急了。如果不急的话，就直接上去了。太急了，那个地方要小心一点，不应该那样子弄。好了，在至少这个地方操作模式已经很快就习惯了，马上回归，差一暴力。干嘛？啊，原本可以做到事情，怎么突然又做不到了？不过祥和，来，不过祥和，再努力一点，加把劲儿。回来了，谢谢。回来了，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。哇！没注意又回来，真的是有命的家。这回来的速度快得不可思议啊！两次爬上橘子山之后，我又两次回来这个地方，应该说又掉回这里。这，好了，差点。有时候我的操作模式还蛮暴力的，天哪！小心点儿，小心点儿。切，可恶！哇，没成功，又回来了，又回来了，真的是。这里，然后在这边，往上，往上，再先回来，我这边这个是什么烤炉吗？我是停在它上面的、啊，基本上构造情况没有怎么变，没有怎么变过，那就是我一直在烤炉上面度过、啊。好了，不要再惊，不要再叫了。Thank you.
说弹珠般的跳跃，弹跳球。啊，回来！哇，吓我一跳，差点就一个精彩精彩回归，我才不要。就差那么一点。不要。奇怪，一定是不够，一定是不够冷静。好了，再继续吧。贴着，哎，就让我过吧。不行，这样不行，这里还是不行。奇怪，怎么突然要放，还放不起，放不回来了？我又回来了。好，又回来了，又回来到监视器这里了。今天争取再一次回归到橘子那里。好了，失败，没弄好。嘿，哎。其实我蛮希望这个他一定是想说我应该要接下来讲不好的话，然后他就直接想要害我直接摔下去，吓死我。好，我们是想说看看这游戏要不要出个那个时间，那个你游玩时间越长然后头发就越长的系统。这里，哎，又回来了，耶，又回来了，跟我今天一开始进度是一样的。上去，滑下，跳跃。一下，然后就差点坠落深渊哦！天哪，别吧，好了，回来了，好像要更，技巧要更好，手都是汗的情况下是没有办法发挥技巧。
托利卡仔。我怎么可以老是到这种奇妙的地方？好，我来这里。回来了，差点就下去。我要回归，我要回归，不要再按滑鼠了。我为什么想要按滑鼠？哦，到了，到了，又到马桶了。这区真是……再往这边一推，然后就过来了。我回来了，那第三次，我跟这个区域已经是第三次了。哇！这次我连山壁都没碰到啊！天哪，我连爬上去一阶都没做到啊！上前面两次至少还有碰到个什么鸟的，这一次直接什么都没有。这哎，没关系，我已经做到了那个前面那一次直播没有做到的事情。好了，现在又要重来，没关系，再来一次。这里放下来。冰。啊！哦，差一点坠落深渊。来这里，能够慢慢理解到底为什么会有那么多人生气。想一想你玩了多久的时间之后，那你才来到了一个地方，马上就莫名其妙掉下去，那四个正常人都会生气的。所以是其实我不正常的意思。现在在对自己这样讲吗？放好，哎，差点把自己弹出去。真的有理解到应该做什么之后，这边就会简单很多。把这趁这个时候勾上去好了。哎，汪汪也在比，看到了，我看到汪汪也在玩哦。啊，好，上来。重新跳一次。What the？ 我不需要这种惊天动地大动作，好不好？这个时候你就会希望自己。好吧，又回来了。
监视器这边已经是我的，已经是常客了。不行，这边只要一有松懈，我就直接坠入万丈深渊。这游戏不能这样玩。小心点，哎、欸，卡到床那边的那马桶中间的空隙了。啊！我只想调一下，我只想调个花子都不行吗？太夸张了吧！饿死！吓一跳！哦，你嘎仔又回来了，第五次。所以这边要怎么解嘞？我知道这边很容易就自我崩坏掉，可是我现在没有足够多的技术让我不至于到自己摔死。我现在没有足够多的技术啊。万丈深渊又来。又来了！不要一直重复这个片段，根本就是 give 档。这已经是 give 档等级了。对不起，并没有便秘。啊，好了，又回来。总之你今天那个情况就是，你只要这边死的够多次，你这边只要失败的够多次，你之后这边就会变专家。吓死我了！回来，过去啊！不会这个时候给我手软吧，老翁？争气一点，差一点，还好我预备。突然思考一个问题：如果这个游戏不是现在不是以现代的游戏来制作，然后它是以一种就是非常旧奇的，像是那种 CD 去做的游戏的话，会变如何？又喂这个地方已经弹跳很多次了，好不好？不要再弹了。唉，虽然有时候弹是好事啊，可是这个对老人家的心脏来讲不是很好。我老了。哎。
back. 找个好的位置，用力顶一下，顶一下，好了。好，回来了。所以简单讲，就是我现在一直都在帮自己磨练，然后等到经验值上满之后呢，我就快速走到这个地方来。对啊。啊哈哈哈！哇，差点就是一飞升，我不要飞升啊！这滑得行云流水啊！哎，别再动了，我好不容易把你瞧到一个位置，你就给我安安稳稳的上去吧。哇哇，这么行云流水啊！刚刚本来有机会的，有机会可以上去了，第三块石头本来就要上去了，太可惜。可惜了，没了。我先把东西已经结束了，那我就可以关掉了。太可惜了，本来都已经爬上去了，那边果然比较恶劣一点。哎哎哎，你不是应该爬上去吗？好了。错了，溜滑梯。回来。回来。对。很好，这一次倒是直接跳上来了，难得是直接跳上来的。哎哎哎哎，没关系，慢慢来。至少我这个区域已经算是很比较轻松了，可是就变得很像是，这很像是一种中途存档，它就是这个地方算是一个中继点。哎哎哎，回去啊，回去啊。下去，之后再。什么情况啊？哇！哎。开始觉得我一些东西的摆放位置很不好了。我你不错，不错，你不错，对，不错。哎，我前面的练习是没白费的，可是现在。滑鼠一直被其他的线挡住，就很影响我。哎，撒回！好吧，
总之不管怎么样，这个地方就是要多练习。可是要练习的地方不是这里。我这边已经算蛮熟练的，也已经尽量避免掉可以让自己掉回去的点了。那个方式我已经尽量避免了，努力吧。很可惜啊，就是到了一个点之后就有另外一个点去卡你。直接把自己甩回来，轻轻一甩，前功尽弃。哎，什么奇怪的爬不上去方式？上去了，好。回来。哇，差一点。回来了。不行，我觉得现在超不稳的。我目前的操纵方式是很好爬上去，可是也超不稳的。超人就还自己掉下来了。欸，掉的方式还，而且有可能会导致我接下来的那个做的事情会直接前功尽弃。谨慎啊！谨慎啊！谨慎！谨慎！谨慎！好，谨慎应对。挥得太小干了，就已经被挥干了，挥锤了。啊，回去，想过去。哎，你又回来了？怎么你又回来了嘞？恢复连线，我不是刚断掉啊？啥回？恢复连线是怎么回事？没有啊，是正常的。What the？
上去吧。敲一下就飞回来。那、啊、这个跟橘子那边有什么不一样吗？哇！哦安，我已经上去五六次的橘子山了，问题是又一直会被赶回来，其实还蛮讨厌的。哎哎！啊！因为橘子那个橘子区那边，只要你一不小心戳一下，你就马上都被打回来这边，所以我就要一直不停的重新。啊，溜滑梯，溜滑梯啊！喂，哎、欸，先回归平稳，这就是回归平稳嘛。这个压力山大。好。来。哇。哎，超容易就自己又飞。我不要下凡好不好？李老师让我下凡啊，我都当了仙人了，不要这样子。我奇怪。不行，应该是太急躁了。放回去啊！我怎么现在连安置好自己都做不到、啊？这样子。哎、好了，上来了。回来了之后，继续挑战楼梯。楼梯是目前为止我还没有办法很完全克服的一点的。可是只要我的手感不好的话，我任何东西我基本上也没办法克服。我这是这个手感的问题。这是个手感的问题。哎，回来了。回来了，回来了。来了是来了。家具也离开了，我回来橘子山这里啦！啊天哪，哇、啊！刚突然太集中了一下，就是这里。哎呀，
好吧，哇，我刚刚那样子还不行哦，太夸张了吧？里面都上去，那就滑一下，就十日直接整个跟溜滑梯一样直接下来了。哇，滑坡滑的真溜啊！木兰表示心无可恋啊，这。啊，好吧，乱讲话，想要降下凡到更，直接到又下凡了。我回来了。可是我回来的速度已经算很快了，而且我今天没多久我就直接跑到橘子山了。虽然说一直失败，可是至少好歹代表说我有进步。有进步就是好事啊，至少我是可以到那边的。只是我没有想到他的滑行速度这么快啊，这是一步错步步错哎、欸。真的是步步惊心的。那虽然说没有脚啊，啊，错一下就是错一下回归原点，也、yeah, 太棒了。哎，你哪也要回来？我刚才有这么不稳吗？吴汉山又回来了。不行，这个地方代表说我这边爬的方式又不一样，又不习惯了。我必须说，每次在做这种爬上升的动作的时候，我的滑鼠就一直往前，一直往前进，就是一直会往。你要讲话就是算是往上啊，我的滑鼠一直在往上阶段。哎呦，然后我的手就一直往前，然后你就会觉得滑鼠垫不够用。我看到一个很好笑的评论，就是那很好笑的那个说法，就是啊，滑鼠垫不够用。我不会大跳，只要再重爬一次。你怎么又回来？好。不能说是行云流水，但至少这个地方其实很流畅的。不过有时候感觉不好，就是过不去，这我也没办法。回到这里，这里对，再过来一点，对，然后再滑一下。哈哈哈哈。好滑哦！天哪！你在干嘛？过去啊！失败了要勇于承认。反正我就是没上去。失败。好。好，发现又失败。哎呦，又差一点吗？
不需要那么激动。我们要走路还很远，路还有很遥远。以现在这种进度来看的话，还蛮遥远的。嘿嘿嘿，好吧。不要自愿退后啊！一直卡在这边，这卡在这边也不是办法。呜呼，差一点。不行了，我哎呀铁锹啊你！好吧，又回来了。稍微静一下心思。然后推上去，深吸一口气。深吸一口气之后就是这样的结果，金驾驶任重而道远，天哪！我一开始还以为说大概三次直播就可以结束了，真是痴心妄想，天哪！我当时到底是怎么想到说三次就直播完成的？想太美。又回来了，不愧是我第二个永远的家。这个永远直接要变成永恒了，不过谁知道呢？好吧，真的是谁知道呢？他们真的是谁知道？谁知道是一下就前功尽弃？哎呀，去爬。差你哟！好，再来。
好了，又回来了。他喵，这个地方基本上都是 gift 档，次次直播次次 gift 档。会卡。好了。失败。手放太前面了。吓一跳。这里弄好。这样子。鸡。哈哈哈哈。弹回来。哈哈哈哈。哎不对。好。这样子对。哇，老翁啊，不要这么惊恐吧。没错，就是这样。没错，就是这样。不行，重重，有点重重的。摔下去的感觉，我在，我回来回来，回来回来，马桶竟然是白天跟黄昏的边界，真的是很奇妙。好了，回来了。又回到橘子这里啦，橘子工坊。我来这里几次了、啊，我一直都跑在这个地方啊，我一直都跑在这个地方啊，可是我就是对这边没什么辙，因为这边我一直在努力上去的情况下，我还是很容易自己就摔下去了。它很难会有一个点，它很难有一个点，就是可以让我安稳的在那边可以一直来回。这边应该是。这样，合理嘎仔，还有我不是，为什么就会滑一下呢？哇！一次直接下去，天哪！直接一次下去有这么夸张啊？这一次就真的不给情面了，真的，真是。啊，星巴克用你。哎呀！这地方，我怎么又下去？我回来了，回来看看自己的老家。回来了。啊！
好了。闹屁啊！我在干嘛、啊？天哪！那样的情况下，我还可以直接摔下去，真的是太厉害了一点。好了，继续努力吧。哎嘿，走吧。我操！重重摔。这个刮到一样的感觉是怎么样？好奇特啊！好了，又回来了。哇，这个地方直接回归是问题已经不大了。麻烦的就是后面这里。下去还不算是什么困难的事情。不过这样的确是浪费时间。这么夸张啊！这么不留情！好，又回来。再次回来这里，再来爬一次梯子，梯子梯子梯子。好，梯子没到了。梯子到了，这些是监视器啊！旁边突然给我来个噪音，哎，怎么不够高啊？这一次，两次不够高了，高一点，高一点，喂，哎，好，来了之后就从这边。
又回马桶了。你就算有马桶，你也上不了厕所啊。这么激动，哎，好，有个好位置，好了，又回来。这个来来回回真的是受不了呢。有何高见，各位？有没有比较好的方法直接上去啊？我现在做这个方式已经算是很蛮容易的了。我在这边已经算是很，我这样做已经是很尽量去让它卡在，我是卡在石缝这个地方弄，当然也不一定代表每次都会成功啦，可是至少它的成功率已经很高了啦。可是我现在只要卡在有一个其实它没有什么坡度的那个，它没有什么，没什么那个什么，没什么刻度的那个石头那个地方，我就卡住，我就直接滑下来，圆润的滚下来了。掉下来！哦，又回来了！哎，不要连这个地方都上不去啊！争气一点，争气一点啊！我。又回来，哎，我不是叫你从这边甩过去，这样子，这他妈真的，真是成为永远的家，不愧是我永远的家，怎么搞，怎么飞都是在这边，哎，错了，我一定要可以飞过去，就他因为他坡度的关系，我反而要调回来。我完全不知道这是什么个情况啊！一直在倒，绕圈子，没有更大的起，这样就变成说我没有更大的进展。虽然说我现在有进展，就是跑到橘子山，然后问题是橘子山那个山壁那边我就是找不到点，我找不到一个适合的点去让我过去。哈，好吧，这么行流水。你问里有水，不要导致他。你不是想回？你不是想要体悟心里祥和吗？哎，怎么没有伸过去啊？天哪！算了，管他的。伸过去啊！你的手又不是手残。
过来这里，可这边竟然是一直同样的，同样的地方。比如说，我看这区已经看得很腻了，但是不过我后面有看到橘子区倒是挺新鲜的，就是新鲜的橘子。啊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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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差点被橘子差点被这个东西坑。嗯，原本还好好的，不会再弹了，然后突然就开始在弹起来，弹射利刃，弹射利刃，好吧，再来一次，再来，错，哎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嗯，到底是哪边，让你这么想要飞仙啊？我没有什么东西是可以让你想要飞的东西的感觉啊。跳。哎、欸，等等等等，你刚为什么不过去？刚有机会了，你为什么不过去？我不是伸过去了吗？你生气了也不要这样子啊！被抓到，被我抓到，你在生气了哦？啊！就跟你讲，不要生气。生气是没有好处的。你想要赶快破关就乖一点。会被你坑到，真是流手汗流不停。我已经是属于那种不容易流手汗的类型了，然后还没流手汗。妈，这个地方已经被坑过太多次了，这边维持他的那个直立姿势。总之就是你靠着它，然后再抓，就不太容易爆，一缩就爆！天哪、啊，那看上面的风采啊！我想看上面的风采不行吗？干嘛？你是觉得我欠你房租是不是？这边没吃没喝，我没有用这边的电。哎、欸，杀了！好，继续走，走，等下，放这里好了。哎。哇，掉下来，算了。还好前面的地方已经不算什么。哎哎哎哎！
摸不着头绪啊，这。摸不着头绪啊。算了，不用大跳了，大跳我目前还是没办法掌控。前面讲过了，我就是没办法掌控这个东西，就跟原力一样，我根本掌控不了。哎，好，好，好不，走，走。我跟这边的斗争也太多了吧。口渴是不是？你水缸里有水啊！不要跟我哀怨说你不想喝好不好？这边附近有没有那个便利商店，或者是也没有贩卖机？有的喝就不错了。谁叫你不自己随身带水？哇，掉了！哇，掉了！不是在这里，我不是，我没有要叫你大跳了，你又不会，我也不会，走原路就好了，想太多了哦。下去，顶，勾，勾，勾。放，顶，错了，再来一次，放，顶，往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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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哈哈！哎，是往上不是往下。你想做仙人，而不是做那个、啊。你没看到你头都剃了吗？你就是要当出家人的意思啊？上面不好，好上去，好往这边走，走，走。其实我们也不能跟他讲说用走的哈，因为走的话，其实他也不算，因为他是并不是实质意义上用两只脚走路的、啊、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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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啊，哪里搞的？
本来要成功的又失败了。屁嘞！你不是刚，你刚刚不是有自己顶上去了吗？你不是在顶上去的情况吗？你的钢该，你钢是被磨平了，跟你的鞋子一样被磨平了一样。你有没有防滑垫啊你？买个防滑垫吧，这样子你才不会一直老是滑下去啊！真心推荐啊。去买吧，要不然你去打个电话什么的，预购一下，购买一下也好啊。老师卡在这边也不是办法，懂吗？说话。喂，耶，喂，哎，什么鬼？嗯哼。哎，这种情况是家常便饭的。顶。完全不是慢慢来的节奏。嗯？怎么过不去啊？哎，不要下去。再来一次。烧。刚刚那是烧。好了，这边弄完之后就。这里好，又是老情况。我可没有叫你要弹跳啊，到底那个弹跳的设定是哪边来的？你也知道烦，看看你那身肌肉。看你那雄伟的双臂，都已经都获得这种东西了，那就你就不要再哀怨了。嘿，哎，好，回来，哎，已经不知道几次来到这边了。可是我想要到的是橘子山。来到这里，短，好，哎，果然是橘子区呢，橘子地狱，有人跟我这样讲，橘子地狱，哎，这个地方总是要，啊，糟了，哈哈哈哈哈哈。这个真的是没有得失误哎！天哪，没得失误真的是超麻烦。
没办法，他就是这样子啊。这游戏本来就是会这样子的、啊，他一掉就是掉超级超级多地方，所以你整个不停的一直，至少我这边熟了啦。不过你这个我前面有讲了，就是手感不来，就是手感不好，那你怎么弄都是失败。这也很吃手感，还有吃心态。还有就是这里，这个楼梯的地方真的是不容易。玩了十分钟就关掉了，哈哈！啊，掉下来！又走回来了，我又回来了。这边已经是永恒的家了，不管你在哪里，这边都会是你永远的家。什么都没得吃，什么都没得玩，啊，掉了。但你可以去，你可以四处遨游，但是你总有一天会回来的，就是说这种情况。这一掉就整个直接，就像你游戏这个啊，这是本来就是游戏。天哪！好呗，游戏本来的意义就在于此。回来这里。好，回来这里，然后再坐下来，然后再挑战一次楼梯。这楼梯真的超麻烦的。我到现在这边为止，我楼梯真的是没有很好用，成功率真的很低。有一种就是我成功率只有30%，或者是甚至只有20%的感觉。因为他，等一下，让我笑一会儿。哦，天哪！他的情况就是，你只要失误，他跟上面的情况很像，就是你一失误，他就一直滑滑滑滑下来。除非你有办法可以阻止他一直处于下滑状态，可是又很难。别忘了，这游戏有所有的游戏就是给予你部分合理的物理引擎啊，物理真是超物理的，要不然这游戏早就不会出现了。哎，慢一点。我目前只有到橘子那边而已。那橘子上面之后，我就过个几颗石头之后，我就又会掉回来。基本上我都回来这附近，致命吸引力耶！
饿死。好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丢。看这盒子才是个头，然后作者也懒得跟我讲一些废话之类的东西。好，回来。楼梯真的不容易成功啊！现在我的成功率大概就是50%吧，50%那种成功率。哎，你怎么自己华丽的内往内甩了一圈之后，然后不抠嘞？我不是在看你那个耍锤子啊，我知道你抓得很稳。哎，失策啊，失策！哎，撒回！有些能勾，有些不能勾。这边算是一个很好的模拟电梯，就是模拟那个区域在上面的时候。问题是这个地方只能算是模拟，因为它的构造跟这个东西还是没有完全一样的。这边的滑的程度没有那么高，因为那个橘子那边的话就很高了。歪了。就是这里 橘子，哎，永远橘子山。我们现在看到就是我在调整它，然后就跟个智障一样，哈哈，真的就像仿佛个智障一样。在这里，你的决心是跟个屁一样的，因为你没办法存档。有了，好像是我可以把什么登录档给弄进去的，好像可以截那个登录档，然后复制完之后，然后再把它弄进去，你就有那个进度。杀！啊！你为什么要这么滑呢？还是你干脆一点，直接把里面的系数直接改了，改成你直接飞上去。啊，还是正经的玩游戏好了，我还是先尽可能爬到G3好了。爬到G3才是个正事。那个，这已经，可是我，
变成我的进度就只有到橘子山，太慢了。吓我一跳，我以为我刚卡住了。耶耶耶耶耶！啥回啊？这样子不行哦，很烫哦。我不行，不能这样。那它弹一下就整个飞得跟鬼一样。好棒的物理引擎，看看这建筑物多么优美，而不失优雅。还放了个喜庆的灯呢，白天的时候放这种灯，这哎，撒回，我调个姿势而已，马上就要判我死刑了。飞啊！喂，为什么你会被卡住啊？哎，感觉是你突然下一次的时候进步，然后之后你就会一直卡在那边。你进步到一个阶段之后，你就会一直死命的卡在同区。这个区域，上次的时候我去死，那什么哦，我上次关台的时候是放在那个四下把它弄到这边了，所以我现在就是可以到这里了。这边不会那么困难的啦，那就变成说我要怎样要想办法，要怎样才可以回到？我要怎么样才可以超越那个橘子？我要超越那个橘子才行。等一下，我会先到橘子那边，我就会先结束今天的直播。这里是哪？啊，这啊！哦，这里是啊！哦，总算是解惑了一下，原来他在这里哦！原来那个地方是在这里哦！啊，总算还是掉下去了一次，要不然我真的是不晓得那东西在这儿，那什么气球啊什么的。不是叫你顶上去，哎，我要到橘子那里啊，请你让我到橘子那里。不过橘子那边也不是很好的点位啦，
有可能一不小心又掉回去，可是我也没办法。那是目前为止我可以到达的地方。OK。OK 个毛线！撒回，怎么变回这边了嘞？这个倒退路也太严重了吧！倒退路太严重了，嗯，哎，来，哦，还好，你在这里，那也还可以。其实，我刚突然想起，假如我可以做到刚刚那种。这样的动作，那我直接大可以直接大跳上去，可是就算了。我突然想到，可是那个东西也是要练的。我已经产生太多是想要直接靠这种方法直接上去的想，产生太多是这种想要靠不正当方式过关的想法，想要靠捷径过关。勾到是勾到，为什么更远呢？啥？又回来？好吧，再努力一点。努力到橘子山。三回。这里，好。有时候会有反，有时候会有反弹，有时候不会反弹的。到底这是闹哪样？好，回来。啊，好归原位。错了。啥？好。哎，马桶。莫大的讽刺，看到了马桶你不能用。好，这样子。好了，那今天先这边吧。来了大概有14左右了吧，14以上的。橘子山，然后接下来就是橘子地狱。其实我已经开始在体验橘子地狱了，就是从那边往上，然后之后再往那边往下，短一下，
你只要稍微在那个地方短一下之后呢，就直接往左边飞扑而去，感觉就是像整个飞，整个下反，陨石陨落一样，闹哪样啊这？今天这样子、啊，然后我之后再找时间再继续补，哦，我之后再尽量把这游戏给玩完了，我尽可能的把它完结了。啊，因为一直让他从我一直掉下去，再爬上来，这实在是没有什么好看的。而且我基本上也不会发怒，所以你们也不会觉得好看。搞了半天啊，如果玩到后面我自己本身也觉得不有趣的话，那我可能就直接把它关掉了。因为我本身已经属于很不容易发怒的状态了，所以玩到后面我可能只剩无眼吧，就想说那样呢。就一直上去，然后就下来，然后再上去，然后再下来，上去再下来。你以为我是在健身哦？这也没有，这也不是脚，这也不是用脚来用，这只是练的两根手臂而已，连个屁用都没有。今天是这样子啊，然后我之后再找时间继续玩啊。如果你是刚进来的观众，那不好意思，我今天已经要先关台了。我已经玩两个小时了。两个小时，我就只有从下面的溜滑梯到达上面的，到达这个地方的橘子，然后就不下十次，基本上这样一直轮回。途中有再掉下去最那个星巴克那边，然后最后回来。我在讲闲话的时候，你们就整个妈跑线是怎么回事？今天先这样子啦，然后明那个我大概是这几天的时候，我那个我 YouTube 或者是我的 FB。就会有那个什么，就会有那个 Undertale 的那个人气投票，到时候我就会筛选出我会把一些角色筛选出来之后，里面的那些角色你们进行投票，然后之后等一段期间之后，然后我再去那个检查，然后我会条列出来，就是看我要做哪个角色这样子，嘿，当然那个是有限度的啦，那个我再放在 YouTube 那边有个杂谈那个地方，你们可以看一下。那今天这样子，然后就先玩了。这游戏我也觉得是不能够每次常常玩，常常玩的话大概真的会爆气。好了，就玩了，玩了，你在海象，拜拜。